千万条，疫苗接种第一条。广州街坊朋友，我们一起以防疫大局为重，以配合防疫为荣，众志成城，战胜疫情。面对疫情，千万麻痹松懈，谨记防控六个要：口罩要戴好，体温要常测，发现要就诊，个人卫生要做好，勤洗手嚟多通风，社交距离要保持，一米以上最安全，核酸要检测，无事全家乐，防疫千万条，疫苗接种第一条。今日去从化坐地铁嘉禾望江，以配合防疫为荣，众志成城，战胜疫情。望江，刚刚走咗班车，今日要去嘅系嘉禾望江，呢度市公站。嘉禾望江转十四号线从化线，依边系去嘉禾望江嘅方向，嗰边系去南站嘅，依边系去南站嘅。去南浦嘅，呢边去南站嘅，坐高铁嘅，去南站坐高铁。呢班车嚟啦，市二公站，欢迎光临市二公站。上车啦，秀公园站，搭乘地铁。
铁过程中，请您全程佩戴口罩，不要摘下。车厢内保持安全距离。和望江到啦 ，Hello，Hello，Hello， 五里啊，嘉禾望江总站到啦，终点站。嘉禾望江。